杨姨，我的安全就交给你了。好。叶子，苏曼妮已经开发布会了，你那边东西准备好了吗？ 梁姨，我们去个地方好吗？ 言为定，盖章<张>，盖章。哎，那谁送你回去啊？他杨姨，Chris 二，今天选上了没有？啊？你看我那么帅，肯定被选上了。那我们走吧。